来，咱今仔日6年的同学注意听，有人咧教话呢，有人咧教话的时阵，老师有讲过，你咧讲话的时阵，我就不爱讲话，因为你咧讲话的时阵，就唔知是我咧讲话，还是你咧讲话，对唔对？对。哦，所以咱上台语课是不是爱先听老师讲话，就唔通讲话？对。老师今仔日要甲你教啥物呢？今仔日要来古诗吟唱，对不对？对。老师今仔要甲你教枫桥夜泊。来，老师念一句，恁对我念一句，敢好？好。花落乌啼霜满天。花落乌啼霜满天。江枫渔火对秋眠。江枫渔火对秋眠。姑苏新月寒山寺。姑苏新月寒山寺。夜半钟声倒乞弦。夜半钟声倒乞弦。哦，6年2班真正安那？赞！哦，真正赞，毋是凊彩操蛋的赞，是非常之赞。好，即摆老师先来用迄个把声先唱一遍，等下较咱来对音乐来演唱，敢好？好。好，恁的耳孔爱安那？注意听哦，恁真正有教，老师愈来愈爱恁啦。好，月落乌啼霜满天，江枫渔火对秋眠。姑苏新月寒山寺，夜半钟声倒乞弦。即摆来对老师的迄个伴唱带咱来伴唱段咱开始要来唱这首古诗吟唱。老师希望讲恁的家字等音的部分爱注重哦，迄有够老的啦。老师先唱第一趴，来看完你唱敢好？好。那表现好，等下老师来互你一个 surprise 特写，敢好？好。哎呦，真正好，拢袂挂倒。月落乌啼霜满天，江枫渔火对秋眠。姑苏新月寒山寺，夜半钟声倒乞弦。准备换你咯，来，老师我爱唱哦，换你来唱哦。好。爱大声来唱。够老的啦。